赵露思又发了一部网战剧，播出2集，收视率爆表。老戏骨演技惊艳，现在的电视剧只要用到都市2字，就可以等同于烂剧吗？此前，东八区的先生们一手拉低了整部国产剧的档次，甚至被全网吐槽。豆瓣评分只有2.1分，最低2分。扭曲的视角，庸俗的情节，油腻的人物，什么都能坏。后来，《欢乐颂4》把正午太阳拉下了神坛，口碑一路下滑。曾经的现象级 IP 终于走到了今天，豆瓣评分5.6，评分人数不足万人。资料很全，第5部来了。明明大部分都有当红有实力的中年演员做后盾，但再好的观众，一旦加入都市剧的行列，看到的也只是荧幕上飘荡的油腻。比如作为美妆爱好者一直上热搜的猪猪，在追上喜剧巨星黄渤的正确的人生打开方式时，直接被喷上了天。被誉为中老年女性杀手的国家一级演员靳东，在都市题材中颠覆所有人。与宋佳的虽有大风，与李小冉的林中见鹿，与蒋欣的如果岁月可回头，与江疏影的恋爱先生等，口碑评分连及格线都没有，最低分也只有3.4分。更别提春暖花开、心想事成这类平庸的都市剧了。当影视剧市场不断推进时，唯有都市题材能够再创新低。这样的作品真的很难突破吗？沉寂许久的东方卫视出手了，《后浪》首日仅播出2集，收视率爆表1.8，风格轻松温馨，剧情看点十足，人物搞笑接地气。他巧妙地从年轻人的角度写出了文化传承的现状，评论区更是积极。有意思，求剧透，1天2集不够看等关键词频频出现，足以见得观众对《后浪》的喜爱，甚至有人表示笑得抽搐，创下单部卫视数据新高，在整个都市剧市场中脱颖而出，当之无愧的君王。如何应对，让轻喜剧与文化传承和谐共存？中医题材不敢恭维，后浪能笑到最后吗？都市剧的现状如何靠自己改变？让我们一起踏入这股浪潮，寻找答案。1. 拒绝套路，创新，在欢笑中体验文化传承与追梦的艰辛。后浪的出现彻底让观众眼花缭乱，虽身处都市，却是田园的清新，没有知性的职场，没有油腻的中年爱情。在众多笑料中，文章展示了年轻人的追梦之路，同时用中医的传承来表达当代传统文化的困境。前2集为整个故事铺垫，节奏欢快，人物新颖，剧情看点十足。好久没看到这么轻松搞笑又不尴尬的都市剧了。1. 任新正及其家人。男主新正是中医药大学的教授，同时开设了中医传承班。他的妻子是唐家的传人，这个大家族又跟中医有关。在我们常见的中医剧中，类似家族传承的设定往往是严肃刻板的，但是后浪却打破了常规。任新正和妻子宋琳兰一家虽然有老套的味道，但是在非常摩登的风格中多了几分温馨搞笑。儿子面试成功是好事，但任新正一句"你知道你怎么活的"让气氛瞬间降到冰点。原来在面试现场听到这个问题，任天真愣了半分钟，是他认识的面试官打圆场，缓和了气氛，面试也很顺利。有句老话，饭桌上不骂孩子，但中国的父母从来没有在吃饭的时候骂过孩子。其他人也不说话，头也不抬地继续吃着。任天真放下碗碟起身要走，就在这时，宋琳兰开口道："你父亲怎么了？"短短一句话，充分展现了人家的教育理念，打压教育。与此同时，孩子的奶奶也忍不住开口了，她看着一桌人，替任天真说了几句，让他好好吃饭。就在任心闭嘴的时候，任天真又拿起了筷子。就在这时，宋琳兰又开始质问他不穿正装的事了。本想解释的任天真被父亲一句无所事事的话更加委屈了，他放下筷子，气呼呼地离开了。外婆气得说不出话来，拿筷子指着任新正。当然是爷爷在饭桌上一言不发，赶紧在背后安慰孩子。不问为什么的严父，傅莹的妈妈
替孩子说话的老爷子，只是不要太真实。通常，家庭餐前习惯会带来更多捧腹大笑。既然是中医世家，就一定有常人没有的老传统。任家的习俗是饭前把脉，早饭前大家同时伸出手开始把脉，然后报告受脉者的情况。第一个开口的是任天真，淡定从容，长命百岁，一代宗师。他白着脸四处奉承，竖起大拇指。任新正，小杂种能说屁话，别告诉我这脉搏真的有东西。宋玲兰指儿子熬夜，张继儒指女儿晚上不穿袜子睡觉。我了解到，已经证明从事医疗保健工作的人会穿袜子睡觉。任新正说宋伊人昨天吃了凉的东西，应该是冰淇淋。不愧是教授，吃什么都能说出来。一句平淡的话，让全家人都心神不宁。生冷食物是养生的大忌。宋伊人连忙解释，我没有，不可能。更好的事情还在后头。就在老爷子否认的时候，任新正直接放大了招数。不仅冷，而且冷中还藏着热，很可能是榴莲或菠萝。老人听了这话，还是狡辩道，感冒不感冒，不一定要吃凉的。话音刚落，任新正的手指又放在了老爷子的手腕上。还是吃了2勺，大概50克。这中医厉害到连自己吃的东西的味道都能分辨出来，哪怕是几勺。事实是任新正在前一天就看到了，老人一辈子没做过家务，偷完冰淇淋还习惯性的把勺子放在水槽里。任新正拿起闻了闻，嘿，伙计们，真的是你。二女主设置拒绝套路，搞笑又有代入感。说起传承故事中的女主角，大家是不是第一时间联想到努力、好学、笨鸟、坚毅等诸多褒义词所带来的闪耀光环？后浪不按套路出牌，女主孙头头大大咧咧，不拘小节。我从小就是孤儿，我在社交上挣扎，我会做饭，我会打架，我会送饭，反正我是个不讲道理的小杂种。闯红灯已经是家常便饭，交警大家都不陌生。为了不被顾客扣差评，说假话就过来。他也打过几次架，这是好事，只是他的记忆力不长。问他以后有什么打算？很简单，没有计划，一步一个脚印，一步一个脚印。没有理想，没有生活，我还能规划什么？就这样活着。听说要让自己跟对方学中医，这不是天上掉下来的大馅饼吗？孙头头不这么认为。哥，我小学还没毕业呢。不是，让我学什么？以我的文凭，你觉得我能看懂吗？无论如何，这很糟糕。当我到达那里时，我感到有些奇怪。首先，我把手插在口袋里要钱。好吧，就像你说的1天100。拿出手机，让对方转账。拿到现金的时候，我有些惊讶，但同时又习惯性地蹲下身子，查看着钱的真伪。这样的女主，光是想想都与中医传承2字无关。在她身上，你甚至可以看到很多年轻人的坏思维。但如果真是这样，成长的道路会更加坎坷，转型的意义也会更加深刻。在我看来，后浪的设定非常巧妙，在立意上让年轻人明白传承的意义，同时运用轻松搞笑的手法，让剧情吸引年轻人的眼球。这样的融合，真是都市剧中的一股清风。二赵露思惊喜不断，老戏骨演技惊艳，为什么都市剧总是被诟病？除了剧情的暂停，演员的架子和夸张的表演也是主要原因之一。本来戏剧化的处理不可能和现实生活一模一样，演技再差也绝对没用。后浪的首播取得了不错的成绩，这也是全员在线演技的功劳。依老演员的惊人演技，既然是传承，就少不了老戏骨的配置。没有他们，只能是一场披着传承外衣的闹剧。显然，从后浪前2集来看，老戏骨完美支撑了最深的文化传承。吴刚、李光复2位国家1级演员，再加上飞天天后江山和女演员席美娟，在剧中仿佛是一家人。吴刚和江山对 CP 真的没有违和感。江山饰演的宋玲兰是一位在儿子面前同样严厉的母亲，
如果她想和丈夫一起教育儿子，丈夫不在了，她就会开始责怪丈夫。孙头头还是第一次来这里，为了给丈夫挽回面子，她压下自己的不满，带领大家向太阳低头，私底下替儿子说话，可在儿子面前又得给老公面子。和任心正单独在一起，开心的像个小姑娘。江山仿佛融入了剧中的角色，和吴刚的默契就像是多年朝夕相处的老夫妻。在与席美娟和李光复的比赛中，吴刚将整个场面推向了几个高度。他们对中医药发展或改革的看法不只是口号，而是真正讨论中医的现状。什么是宗师传承？宗师传承呢？师古人，师徒代徒，师徒相师。宋伊人问得很认真，任心正回答的简短有力，态度明确。闻言，张继儒开口了：怎么办？师傅好找，可是师傅的徒弟，一个医学院的大学生呢？你倒是跑反了，另寻他路。女人总是看得更仔细，更敏锐。此时的张继儒面对的似乎是自己的学生，而不是自己的女婿。任心正回答说，中医的理念是和，是帮助，而不是对抗。从他的语气中，老两口听出了任心正态度的坚决。在讨论继承类的问题时，他们的情绪并不激烈，语言也很犀利，但态度却很平和。乍一看，这段对话不符合轻松搞笑的风格，但三位演员全入戏，台词也不一字一句背，仿佛真的只是生活中的对话。如此接地气的氛围，观众自然不会觉得这部剧配不上老剧。二，赵露思的演技惊喜。赵露思在影视剧中的角色设计大多也是搞笑的，但就后浪的设定来说，一不小心用力过猛就会误入歧途。而且她之前的演技也颇受争议，偶像剧还不错，但是和良心作品中的老戏骨互动就有点揪心了。当正片上映时，观众们都松了一口气。她在剧中的表现着实令人惊喜，不仅与人物设定契合度高，而且通过与经验丰富的老牌演员的互动，也牢牢把握住了剧情。在任心正的中医诊所门前，孙头头双手插兜，无所事事。一看到中药堂的装修，立马张嘴大喊，然后边喊边准备进去。他刚上前就被任心正拉了回来。接下来的认祖归宗一幕，完全就是一种爆笑的警告。任心想把孙头头介绍给自己的弟子，但是他对孙头头并不是很了解。两人当着众人的面唱着我，然后领队被强行拉到椅子上。听到任心在一群白大褂面前自我介绍，他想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，但又不敢说话，只能皱着眉头眯着眼看着这个人。环顾四周，见有人盯着自己，他立即愧疚地低下了头。起初他是不情愿地被拉起来向祖宗行礼，面前空无一人，桌上摆着什么他也不知道。孙头头先是用忧郁的小眼神看了他一眼，随即被逼着随便行了一个大大的礼，边走边探着脑袋。结束了，我以为结束了，没想到以后还会有更多火爆的东西。不太明白他在做什么。任心在说话，一群人都叫他史叔叔。看到一群年纪比自己大很多的白大褂向自己行礼，孙头头顿时像坐在炕上一样弹了起来。他想站起来，但不能。他双手撑在椅背上，诧异地看着眼前的一群人。赵露思在剧中的小表情非常精准，她将孙头头的怪癖和痞气诠释得淋漓尽致，一点演戏的痕迹都没有。虽然不用台词，但中药堂里的尴尬有点好笑，在闺蜜面前自恋又可爱的模样很符合她的性格，真的演得很好。后浪的出现无疑将中医的主题带入了焦点，将传承融入城市元素的方式十分新颖田园。画风虽滑稽，用意不偏不倚，这样的作品在整个电视剧市场都极为罕见。如果后续的剧情能够继续下去，2023年的国产剧王肯定又要再添一位强者。